为什么说电影《风声》中苏有朋饰演的白小莲死得最冤？从进入球庄的那刻起，他仗着有张司令的靠山，谁的好脸都不给，甚至还自曝谁的黑底都有，包括王田香的。吴田知道根本不可能通过笔记来抓住神出鬼没的老鬼，作为一名经验丰富的地下党，怎么可能用自己的笔记发送指令？吴田这样做只是想用排除法，谁的自己和广告栏上的一样，谁就不是老鬼。可明知道白小莲不是老鬼，吴田和王田香为何还要往死里搞他呢？男宠被抓，张司令能放过二人吗？既然司令不会善罢甘休，干脆一不做二不休，扣上地下党的帽子，杀鸡儆猴，既做给老鬼看，又不用跟司令赔罪。王田香公报私仇，给白小莲上了大刑，张司令上去就将王田香踹翻在地，大哥还得看主人。吴田正坐在一旁，不然张司令一枪崩了他的心都有。本来就是兴师问罪的，如果没有证据就抓人，张司令肯定不会善罢甘休。可武田告诉司令，审讯是挂位中将授权的，白小莲就是奸细。当张司令看到字迹对比后，